好，我们来分享一下，我们如果制作拉线器的子弹头。那像这个拉线器呢，是你在虾皮买得到。那你的线拉来是很长，买到的时候是很长，非常长。那如果你因为某些原因呢，比如说你要去做一个检定，那你拉线并不需要这么长的时候呢，那你可以自己做一个短线的，那去符合你的需求。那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规格，这是4.5的黄色的拉线器，或者是穿线器。那这个子弹头呢？子弹头它本身的外径是7 mm。那如果万一线本身，如果说你原本的拉线器你是因为太长，你要缩短板的话，那其实很单纯，你要做的动作就只有一个，你就把两端呢，你就需要的长度。比如说，你需要2公尺或1.5公尺，你这边剪掉，那剩下一头，你再剪预剪一个长度。那这时候你要做一个动作就很单纯，你去做一个熔接的动作就好了。你下面就点一个蜡烛，然后呢，你就在蜡烛的上方，你这样熔接，然后熔接到的时候呢，就手不要动，移到旁边。那过没一会的功夫呢，那它就冷却了，那线就 OK 了。那你剩下的线呢，你就可以自己再做另外一条拉线器，比如说现在这一支。那我们简单来看一下这个拉线器的线，它的线头的规格。好，我在网络上买到了呢，它的 OK 模具，当然你要买一个7 mm，大概315块。那如果说你以后有需求要常用的话，我觉得你可以留着，那买来用还蛮不错的。那至于说穿线器跟连接头的话，你可能需要买个内径4.8。那这个内径4.8，我实际上自己去量的话，大概内径在4.4或4.4左右。那实际上我们去穿这个，将它穿到子弹头的时候是有点穿不进去的，那其实没有关系。那穿不太进去的情况之下，你只要拿一个刀片这样刮一刮，那硬塞是可以塞进去的，看你可以塞多深就塞多深。那塞完之后呢，我们就需要将这个子弹头呢，我们就放到里面来，那就是我们去做一个压接的动作。那我们就将这个部分把它旋开来，比如说，我们先看另外一头好了。这今天早上去做压接模具的，我们可以看到一下，那这边有已经有六角形的形状，OK，六角形，这就压接过。那为了这边我要缠一个胶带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缠上胶带之后，我就会知道，就是说这个跟这个有没有脱离，它会不会就是说你万一没压接好的时候，你发现有点脱离，你还有。还在它脱离之前，你可以赶快再把它压接回去。那实际上是不太可能会脱离的，因为这个你去捶打的时候是非常的紧实。那我们看这个是没有压接的，其实我压接，搞完压接后，其实基本上是没有脱离。那我去拉的时候也是没有脱离。好，那主要的话，我们可以看这个部分，它是圆形的。OK，那等一下我来跟各位讲，我们怎么把它放进去。我们放进去的话，动作就很单纯了。你去拿一个六角扳手。好，那我们就把它转开来。那我们就可以放进去。那记得你不要把线一起压那个锁到模具里面，那就麻烦了。OK，好，那我们就把它穿出来。那我们既然我们就留一点线，那个子弹头在这边就好了。那一样，我们锁的时候呢，就是这边锁一点，右边锁一点，左边锁一点，好吗？OK，右边锁一点，左边锁一点。好，OK，那你看这边不太平衡嘛，那我们就是这边再锁一点，再锁深一点，就是锁到，你手没有办法再出力为止。那你看，其实这边太进去了嘛，那我会这边再推一点。好，那我上面再转一点，这边再转一点。OK，好，那我们转一点。好，差不多了。那基本上我们就可以啊，将这一个，天啊，手不行。OK，我们可以将这个压接的模具，我们就放到。千万不要在你家的地砖去锤哦，我们就拿一个锤，
都可以铁锤在上面做一个敲打的动作。那我会敲中间，中间敲完之后就拆右边，再敲左边一点。那敲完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啊，这个整个都下去了。那我们可以再锁紧，再做一个敲打的动作。那等一下呢，我就将这一个原本还没有做一个铁锤去做压实的这个这一头示范给各位看，千万不要在这个。在你家里面去做一个敲锤的动作，你的地砖可能会坏掉。好，那我们现在来到的户外，OK，在马路这边，然后呢，这边朝上，然后出来大概是这样一点点。好，那我们就开始敲，从中间敲，不要敲到这条线了，OK。好，那我们可以再锁一下，锁紧一点。OK 啊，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时候这边就很松了。OK，你看，可以再锁紧一点。好，那我们再锁一下，手锁紧的时候，我们再继续敲。好，我专职干事。对啊，你怎样？那唔知啊，唔是硬讲诶。无，这种这袂使夹，这爱硬讲诶。这种你喜欢专职不讲哦？这种专职就是那种外面人家来的，比如说我自己做一个专职嘛，他那个头是那个铝的。我是硬夹诶，专职迄头硬。哦，嘿。这不是，我是自己做那个买工具来做这个头。做线？没有啊，就一般拉线啊。如果说你这个线头啊，接地的，干不是？不是这个。蓝色那个不是接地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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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只是那个拉线器而已。哦。因为你那个，因为你要压接嘛，你的那个压接的那个力量不可能。压得住，你要必须用这种模具，然后。不是不是不是，压是压是压，压的意思是说，不是不是不是，这个是拉线器，比如说那个你那个电线啊，从这边勾住，然后从另外地方把它拉出来，那这个是线头。那你线头的话，你没有任何力量可以压住它，所以它原本是圆的嘛。我这样敲这个模具，敲完之后它就变六角的，就会把它咬死就对了。那你这个主要现在拉电线用的就对。对对，这种东西才不会脱落，所以现在这个已经六角形了，就这样子，就是这样子而已。对，那线长或线短的话，就是你可以自己去制作就对了，你需要只是这个模具而已，然后买那个线头来弄就可以了。就是自己 DIY 的时候可以用啦。哦，对对对，对对对对对。最后，谢谢您的观看。如果这视频对您有任何帮助的话，还请帮忙订阅、点赞跟分享哦。